耶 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们昨天和老爸不是把这个牵粮到了吗？然后今天，我们这里有人家杀年猪啊，然后早上去，杀年猪，然后去吃了跑汤饭。前两天我们不是拿那个机器去修，那天已经弄叫了，然后全部把它上去，然后又拉不动了，也不知道啥原因。我们今天到这里来准备把这个水管，然后给它保养一下，就是用水浇一下这个刚打的这个，用点水浇一下，然后我们去修机器，今天争取把那个机器给修好，把机器修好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柴火弄了，我觉得这个泥巴堆在这里还是蛮碍事的，要把这个泥巴往下面搞，把下面填平上来。这边管子不好拉过来，剩下这一段我们直接用桶里面的这个水。就给它洒一下水，这个天气没啥太阳，一天洒一次就够了。如果有太阳的话，要早晚都要来洒。这个洒一道，然后明天我们就来干活了。今天我们先去把那个机器给修好，先把那个柴火那里给弄了。今天可能修机器差不多了，今天修好机器，尽量早我们就过来，不早的话，今天就把那个机器先修好吧。好，现在过去看一下那个机器怎么回事。买了这个东西，已经装上了。这个是旧的，然后这里是个新的，旧的在这个地方都全部把它换上去了。我们换上去，然后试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够成功啊。这个胶垫没换，将就。这样子。
别吃啊，别吃啊！粉色店里面是清理啊！我们这个机器那天不是已经把它弄叫了吗？然后后面因为有东西卡住，然后又坏掉了。今天继续修，依然没修好。等买配件回来，过2天继续弄，看一下到时候能不能把它修好。拆的发动机都拆下来了。这个就是修的时候应该是有什么东西没有拿出来，然后这个地方卡坏了。然后直接用切割机把它割下来。过2天再买配件继续修，不信修不好它。